好字2號，候選人撇，總統候選人名稱賴清德，出生年月日48年10月6日，性別男，出生地新北市，學歷美國哈佛大學公共衛生碩士，國立成功大學學士後醫學院，國立台灣大學福建院，經歷中華民國第15任副總統，民主進步黨黨主席，行政院長，台南七學士第1、2屆市長，第4、5、6、7屆立法委員，國大代表，立法院跨黨派候選會會長，立法院司法委員會首席委員，衛生環境與社會福利委員會首席委員，民主進步黨立法院黨團幹事長，美國國務院精英計劃訪問學人，全國教師會脊髓損傷協會顧問，新泰醫院、新樓醫院主治醫師，登記方式民主進步黨推薦，好字2號，候選人撇，副總統候選人名稱蕭美琴，出生年月日60年8月7日，性別出生地日本，學歷美國哥倫比亞大學政治學碩士，美國歐柏林大學東亞研究學士，經歷中華民國駐美國代表，國安會諮詢委員，第5、6、8、9屆立法委員，台灣民主基金會董事，新境界文教基金會副執行長，行政院大陸委員會諮詢委員，海基會董事，總統府顧問，民進黨國際事務部主任，國際自由政黨聯盟前國會 LI 後國會副主席，亞洲民主自由聯盟前國會 CALD 後國會主席，亞洲民主自由聯盟前國會 CALD 後國會秘書長，登記方式民主進步黨推薦，政見2024賴清德，國家希望工廠 National Project of Hope， 為了所有台灣人民的未來，我們將以國家希望工廠發展藍圖，追求民主和平的台灣，創新繁榮的台灣，以及公義永續的台灣。我們將秉持民進黨清廉、勤政、愛鄉土的創黨精神，以及愛和平與非暴力的核心價值，守護得來不易的民主體制，擴大對國家未來的投資，建立一個充滿愛同溫暖的社會，支持每一位國家的主民。我們將實踐人人生而平等的公義理念，讓每個人不分性別、身份、貧富與信仰，都能擁有平等的發展機會。我們將堅持以和平理念處理兩岸事務，並以和平為燈塔，以民主為指南針，帶領台灣人民勇敢向前行。QR code 前國會詳細政見後國會，1. 民主和平維持現狀
以中华民国台湾团结台湾社会，以世界坚持维持现状，坚持自由民主嘅宪政体制，坚持中华民国与中华人民共和国互不隶属，坚持主权不容侵犯并吞，以及坚持中华民国台湾嘅前途必须遵循全体台湾人民嘅意志。二、事态基礎，追求和平，提升合作防衛能力，強化經濟韌性及確保供應鏈安全，與全世界民主國家建立伙伴關係，以及維持務實一致嘅兩岸政策，以具體且負責任嘅行動，向全世界展現台灣致力維持現狀，追求台海和平嘅決心。三、人民做主，開放政府，組成公開透明嘅政府，讓全民都能參與並監督政府施政，積極贏得人民對政府嘅信任，落實民主大聯盟嘅精神，跨黨派、跨時代、跨領域為國基財，用人不分黨派，持續推動國家嘅進步與繁榮。四、擁護台灣在地希望，強化地方自治，建立區域治理平台，擁護區域發展，建構以人為本、智慧安全嘅交通系統，推動地方創新，創造多元就業，吸引人才回流，完善農民福利體系，確保糧食安全，提高農民收入，促進農村再生，推動觀光立國，將台灣打造成國際旅遊品牌。五、領導22，投資未來時代，推動領導綠色國家強下學2.0，擴大公共化及準公共化托育兩能，增加補助，減輕家長負擔，實施彈性嘅育嬰假，全面落實高中職免學費，挹注資源提高品質，補助私立大專院校學生3.5萬車線年學雜費，公立大專院校弱勢處學最高達2萬車線年，投資高教品質教研及國際化，設立8億海外人網基金，擴大投資技職教育。六、健康台灣60社會，推動長照3.0，擴大長照服務涵蓋率，增加衝突性能加嘅住宿式服務機構量能，提升相關補助至每月最高1.5萬元，改善巴士量表，建立多元標準，對家庭照顧者提供全職服務，並鼓勵企業提供彈性工作安排，通過健康現狀，提升醫師及護理人員嘅待遇及勞動環境，支持3班扶貧比100，設立8億癌症新藥基金，優化兒少醫療，擴大人強族群心理健康支持方案，擴大全職照護制度，確保健保永續經營，成立體育及運動發展部，預算提升至600億元，推展全民運動，完善經濟成熟及專業人才培育發展。7、創新經濟，智慧國家，以投資人才、產業創新、科技創新、金融創新及創新創業，帶動經濟嘅創新，驅動成長，鞏固高科技優勢，
发展半导体、人工智慧、军工、安康及通信五大新赖产业，持续推动加入 CPTPP、IPEF 等区域经济合作机制，促进 AI 产业化、产业 AI 化，以社会需求带动数位转型，强化提供数位公共福祉，推动台湾成为数位民主嘅新典范。鼓励金融创新，兼顾金融监理与发展，协助中小微服务业及传统产业发展，实现包容成长。变化气候条件为契机，追求绿色成长。8. 文化融入世界台湾，提高文化遗产，推动再造历史现场 2.0， 并强化文字保存，推动重建台湾艺术史 2.0， 发展艺术产业，促推16到22世青年文化比，成立国家语言研究发展中心，提出博物馆政策白皮书，推动载体语文创新，强化语文工作者权益保障，状态文化传播及台流经济，行销国际，未来10年带动至少1000亿投资。9. 倡廉转型，融入台湾，发展多元绿能，推动深度节能、科技储能及智慧天命，确保供电稳定与电力去碳化，透过科技研发、金融支持与碳定价，推动产业界数位与绿色双足转型，促进绿色基础与循环经济，建立专业团队，提供厂商咨询服务，并定期公布营运指引，确保不同个人、社群及地区界公正转型。10. 公益社会，温暖台湾，推动囤房税 2.0， 至2032年累计达成兴办25万户社会住宅，25万户包租代管，50万户租金补贴，以协助100万租屋家户，并增加青年安心成家贷款额度与利息补贴，强化弱势与社会就学、交通、营养及健康等协助，提升个人者生活安全及弱势保障，发展个人产业，促进无障碍嘅环境与服务，扩大部署路口公寓，增设天台或升降机，4年完成建置100处社区心理卫生中心，扩大社会安全网，调整中低收入认定标准，协助穷贫家庭，坚挺打击黑金、抢脱与诈骗。11. 尊严劳动，优先职场，持续调高基本工资，完成最低工资法立法，积极协助失业劳工再就业，强化非典型劳动权益保障，支持双就业、双照顾，建立性别优先及育儿优先嘅职场环境，缩减女性与男性劳工薪资差距，协助媒合中个人及个人者劳动参与，保障新住民就业零歧视，持续挹注劳保年金，支持劳保财务稳定。12. 尊重多元社会平权，强化女性决策参与，促进女性身心健康与经济安全，深化多元全人嘅性平教育，落实性平措施，推动多元性别社会平权，
增进同志家庭权益保障，提出族群主流化政策纲领，促进族群生活圈社会经济发展，推动多元族群嘅文化产业发展，教育尊重多元族群嘅教育环境及共享空间，影响多元共融嘅民主共同体。赖清德选举公报，以保托完毕。